7月7号，美国政府宣布将向乌克兰提供价值为8亿美元的军事援助。特别关注这当中就包括了被美国法律明令禁止的大杀伤力集束弹药。这是继美国向乌克兰提供贫铀弹之后，对乌军援的再次升级，引发国际社会高度关注。根据联合国发布的信息，集束弹药可以通过空投或地面发射，一颗集束弹药弹头内可能包含几十到几百枚不等的爆炸性子弹药，借由散布子炸弹造成区域性伤害。更为严重的是，部分弹药在发射后未能按原计划爆炸，一些是因为本身技术原因没有爆炸，另外一些子弹药掉在树上、草丛或水域里，没有达到子弹药爆炸的触发条件，不小心触碰可能会发生爆炸。美国法律禁止生产、使用或向他国转移亚弹率高于1%的集束弹药，但2022年一份国会研究服务部提交给议员的报告指出，美国武器库中集束弹药的亚弹率评估存在巨大差异。一些制造商声称亚弹率只有2%至5%，但扫雷专家的报告却是10%至30%。美国以往战争中使用的一些子弹药还采用鲜艳的颜色，好奇心强的小孩容易被吸引和捡拾，进而酿成惨案。美国在越南战争中大量使用集束弹药，相关数据显示，越战结束后40多年间，遗留的未爆炸弹在越南造成4万多人死亡，6万多人受伤。